敏凤，你怎么观察啊？现在呢，民党整合在赖清德身上，特别是南投一战之后，那派系跟党内的杂音哦，显然是大幅的降低哦，那定于一尊。可是国民党现在各有山头，而且呢，还有一堆人想要当造王者，就有一堆不是国民党党员的，事实上每天在指挥国民党。对，但是我觉得赖清德最近从当党主席开始所做一件事情，就是示范给侯友宜看啊，就是我要怎么做一个总统候选人，我既可以一边打南投的仗，我可以整理这个内部的这个党务跟派系问题，另一方面我还可以要做我竞选总统的一些相关的事务，然后再来我可能还要帮总统提名这个大法官的这个人选。这个就是说，你一个做过领袖的人物的时候，你要这个事情你通通要综合，你这样才能够做总统嘛。总统就是管很多，除了军事外交之外，还有很多民生交通，他这个大事他都要管的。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赖清德就是在这边展现一个力量，就是说这个做总统的咖位就是要这样，你不能够只管新北市，然后呢其他的事情都不关你的事。这个东西就是你把你自己限缩在新北市，那你大家当然会觉得你什么事情都不知道，你除了新北市的事情你可能也没有完全知道，那你这样子怎么样去继任这个大位？但所以说这个东西你这个赖清德就是一个示范点。那我觉得说现在包括赵少康今天公布的这个民调，我觉得是因为南投输了，所以党内的这个情况已经非常非常焦急了。所以说我觉得你看这个整个提名已经不会拖到七月，因为到五月了。那五月我觉得就是说他现在这个黄建廷去沟通一下，我觉得这个包括29个这个你看侯友宜又在召这个29个里长去联署他或怎样，然后他又在那边讲说慢啊，我给你宠的好啊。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很有点很难看，很 low 啦，就是很假啦，就是说你29个里长，我打个岔，侯友宜有本事把国民党的地方诸侯通通都联署，这才是实力嘛。国民党现在不是号称地方诸侯10多个吗？来，蒋万安画押，卢秀燕画押，那个才是全台联署啊！你弄几个自己的小弟里长出来说你要当全国的老大，你莫名其妙。我陈林官给向前看的小朋友联署，我也要变台湾总统了。那问题是人家莫名其妙没水准。我相信这也是你自己人去运作。没有，我刚刚就呛了一个话了。国民党的诸侯现在不是通通都胜选吗？10多个，来连给我看，通通都画押背书侯友宜看。蒋万安敢不敢背书？我们卢秀燕敢不敢背书？张善政还要不要选下一次？我的意思说，我们不要讲到诸侯的高的层次，我们讲29个里长的联署，那就算是你自己能弄的，那你都还假先说慢。我跟你讲，我讨论29个里长的联署，我都觉得浪费国家资源。因为我这里的版位跟媒体的资源也是很珍贵的。不是，所以说不是，所以说你就是搞到这种很这种，让他觉得说，哎呀，你怎么那么没水准？对啦，那么 gay 身啊，然后连这种要吃想吃又 gay 色一这样子嘛，那你就展现这种赖清德目前当然派系上面完全没有说完全就是有点黏又不太黏，因为你现在要就是现在卡到一个问题，就是说我要请英系的人吃饭，结果第一个就是碰到问题了嘛。那我觉得等等，那英系吃不吃？还是蔡依瑜吃，那其他人不吃？不是，我觉得英系现在当然会吃，但是你这时间点，你当着这么多人面就去吃赖的饭，大家都会觉得说我好像把英抛弃了。所以我觉得赖这个方面呢，我觉得用其他的方式跟各派系先沟通好，我觉得这个会比较好看一点。那相较之下，那个民党的派系是吃饭啊，吃饭容易处理嘛。那国民党这些是杀的刀刀见骨啊，
而且每天杀到公共厕所，不然就是哎、欸，这个我要票投，照蔡正元的杀法，就是如果郭台铭参选的话，他准备票投赖清德啊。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在于领导人太没有魄力了。领导人是谁？领导人当然就是朱立伦啊。嗯，我觉得朱立伦就不晓得在顾忌什么，也许他顾忌侯友宜，也是顾忌郭台铭 ，maybe 我不知道。但是你像你，我就讲过赖清德端出那三样。对，来，那黄成国有没有反弹？他有反弹，他真的不能讲话啊。那问题就是说，好，你现在这么乱局中，我朱立伦就应该出来说，好，我们就定一个日子，大家游戏公平，然后什么时间点，你要不要选，随便你啦。然后这个东西定了之后才说往下走，然后才继续打选战，进入一个正常的状况嘛。那你现在是东等这个人，西等那个人，那你就永远这个选战进不了一个正常的状态。之后我告诉你，就是天王老子下来到了七月也是没有办法打赢的啦。那你现在连中共都看衰你，你知道吗？中共是很讨厌。中共是我因为有些朋友啊，他们在台湾在台商嘛，然后跟台办有些这个交流嘛，他们讲。我们很不喜欢赖清德，因为赖清德是理念型的人，他跟陈水扁跟蔡英文都不一样，我们很不喜欢他。但是整个评估下去，如果照南投这样子的一个变盘之后，他们估计这个场选举2024年还是民进党会赢。那他们现在最低的底线就是希望立委不要差那么多，至少在国会有一些法案可以帮他们挡。那你看你都搞到对岸对你都很没有信心。本来这个南投之前哇，大概九合一选后，中共那边的这个评估很乐观呢、欸，觉得这个很有希望。可是你看这样子一搞之后，连对岸也不看好你的情况之下，只希望你立委不要少那么多席，那你自己还不努力吗？好，我们稍后回来。